各位贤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那请大家记得手机关静音。那请大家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彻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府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度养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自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剔除异端分别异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，犯者反省恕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暂为己有罪障万生，金银财宝散财散省，大事须弥佛家一闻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冲，纯阳醒茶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笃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身洁清，名不伤察直不敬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仪修身，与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勿善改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
不耻只笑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真指山行破竹辟己，黄香整清夏凉冬温，一日山朝文王定行，孤竹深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青，家有不老不立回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气连枝长枕大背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言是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易行，婆媳妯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孤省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己性，夫和妇顺五谷禽舍，阴阳调和相敬无宾，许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鬼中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同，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，德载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无心，燕子春秋其心如剑，屈原胆臣不污德品，整歌带旦精进无限，范言直谏倘有未真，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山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烈火纯金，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巍峨万世长存，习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首呼一成，孟子性善是端之发，心别义利一生大功，其为器也配义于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，书武困乎历十九载，汉杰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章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举弓尽瘁只求全忠，忠臣易守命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金兵猛将条条忠魂，岳武木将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字节参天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，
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主金公何同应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轮回，大开普渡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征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是信，无廉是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渝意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比例琢磨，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必有感应。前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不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智不生，魔挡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原者积沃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意气精忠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以心应心，九六乾坤以暗同灯。清斋勿呼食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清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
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意满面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舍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不坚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征虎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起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正来往照下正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亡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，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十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美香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万圣帝君，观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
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上天普降甘霖，上天普降甘霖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塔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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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前贤后学今天导读到这边，感谢慈悲，感谢美香前贤美香领任。好，各位前贤好好各位前贤大德一起导听哦。大家晚安。哦，感恩，感恩啊！我看到这边，感恩各位前贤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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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前贤师，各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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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贤感恩啊，感恩啊，感恩五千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天传师慈悲。